欢迎来到本期全球私人岛屿系列。如果您憧憬私人岛屿的田园生活，那么本期分享的这座美国东海岸的 Saint Margret Island 或许是个理想选择。Saint Margret Island 位于马里兰州，坐落在波托马克河和威科米科河汇合处，距离华盛顿仅90分钟的车程。该岛占地约 13.16 英亩，海拔约13英尺，拥有近3000英尺的海岸线和超过2000英尺的抛石海岸线。岛上地势平坦，绿树成荫，果园、花园和农田错落有致，与大自然融为一体。岛上栖息着一些猫头鹰、鹿，以及业主饲养的一小群孔雀，增添了岛屿的生态氛围。岛上的建筑包括一栋主屋和一栋客用小屋。主屋拥有约2349平方英尺的生活空间，设有四间卧室和两间浴室。建筑整体设计呈殖民地风格，拱形的客厅天花板突出了天然砖、燃木壁炉和裸露的木梁。主屋有两层，其中第一层有一间浴室、一间餐厅和一个门廊，第二层则有四间带独特水景的卧室及第二间浴室。大型环绕窗户使水景清晰可见，包括餐厅和楼上的主卧室。主屋还设有一个乡村小屋风格的厨房，配有现代化的设施，如双烤箱和洗碗机。客用小屋位于主屋后约40码处，毗邻花园。小屋是一个独立的住宅，拥有两间卧室、一间浴室、一间厨房和一间洗衣房，以及一个有遮蔽的前廊。岛上的基础设施还包括一个户外游泳池和一个码头。该码头可同时停靠多艘船只，船只长度可超过42英尺。此外，该物业还包括一处位于大陆的地块，提供多个停车场地和一条通往码头的便捷通道。尽管该地块目前已经出租，但岛屿所有者仍可享受停车场使用权。Saint Margret Island 是一座永久产权私人岛屿，目前正在出售中，售价为300万美金左右。如有兴趣，欢迎私信咨询。我们下期见。